我趁女友喝多了，把情侣合照换成了和她闺蜜的，再把她手机里的照片全部删掉，把戒指摘下来给闺蜜戴上，把牙刷扔掉换成情侣牙刷。Nice。你醒了？老公，你帮我倒杯水呗。你叫我什么？老公？你帮我倒杯水呗。不是，我是你闺蜜老公啊，你这样叫不太好吧？老公，我回来了。那宝宝，你回来了。好戏开场了。你叫他宝宝？对啊，我俩情侣啊，我叫他宝宝有问题吗？是啊。啊？不是，你俩是情侣？哎，我照片呢？什么你照片啊？你哪有啊？哎，不是浩哥，我手机里有咱俩照片，等我给你找啊。你看我给你找着的。我早就删干净了。哎，浩哥，咱俩合影呢。咱俩？哎，你可别在我女朋友面前乱说话啊！我什么时候跟你有合照了？你把话说清楚啊。不是，咱俩可没有任何关系啊！你可别让我家宝宝误会了，知道吗？哎，你摸我手干嘛？那个戒指，我戒指呢？是闺蜜，你摸我老公干什么？对啊，你摸我干嘛呀？这是我的戒指，这是我戒指。畅畅，我可告诉你啊，咱俩虽然是闺蜜，什么事都能分享，但老公不行。来宝宝，这不是我的。哎，畅畅啊，我告诉你，你一个单身狗，你哪来的戒指啊？其实啊，我特别理解你，你就是一个人单身久了，难免寂寞又难耐。我知道我很好，但是呢，我已经有女朋友了，那还是你闺蜜。不是，我跟你说，我有证据，你等我给你找。这你们那个都不对，你等我给你找。我牙刷呢？这还情侣的。那个啥，畅畅，我觉得你酒也该醒了吧，要不你就赶紧回家吧，我一会儿要跟我家宝宝一起逛街去呢。我打个电话总行了吧？你打吧，不拦着你。哎，你等会儿，你哪来的老公啊？要不管。